国8大最显寺庙，每一个都让人叹为观止。当中最后一座，至今仍未有人登顶，看似一念天堂，一念地狱，稍有不慎，即坠深渊。第一，陕西金顶观音殿。塔云山金顶观音殿被称作秦楚遗柱、绝顶道观，位于陕西一处偏僻险要的万仞绝壁之上，仅由4根石条支撑，却神奇的屹立400年而不倒。塔云山是道教名山，位于陕西镇安县城西35公里，坐落秦岭南麓，主峰金顶海拔1665.8米，形似宝塔，直耸云端。塔云山由一馆、一塔、一庙、一堂、9殿组成，观音殿是其中的一座。因观音殿的殿顶每日在太阳的照耀下发出耀眼的光芒，故称金顶。金顶观音殿建于明万历年间，屹立于海拔1665米的山尖之上，人们称它是建在针尖上的房子，看上去仙气飘渺。金顶观音殿也被认为是世界上最危险的建筑之一，它3面悬于数百米深渊，通过4根插入岩缝的石柱支撑，面积只有不足6平方米，由石头砌成，每块石条间没有使用任何粘合剂，完全靠工匠按石头的形状一块一块垒叠而成。人们甚至可以看到房子后方的一个角完全悬空，摇摇欲坠，似乎轻轻一碰就会掉下悬崖。金顶观音殿无论是从工艺还是建筑难度上，可谓是鬼斧神工。看上去岌岌可危的金顶观音殿，却在险峻的山尖上奇迹般的屹立了400余年而不倒，不得不佩服古人的智慧。第二，山西悬空寺。悬空寺位于山西省大同市浑源县，该寺始建于北魏太和15年，公元491年，距今已有1500多年的历史了，是中国现存的唯一一座佛道儒三教合一的寺庙。现存建筑均为明清时期重建，整座寺庙建于翠峰山的半山腰上，依靠27根木梁支撑全部寺庙主要建筑，远看形如悬在半空，故名悬空寺。悬空寺在2010年被《时代周刊》选为世界10大最不稳定建筑，与意大利的比萨斜塔齐名。整座寺庙都悬挂在悬崖之上，但历经1000年，始终屹立不倒。那悬空寺为何能1000年不倒？历来人们也是说法不一。在上个世纪90年代，悬空寺迎来了一次文物部门组织的修缮与保护，没想到就在这次修缮中，悬空寺建造的秘密被揭开了。悬空寺西侧的走廊下，一些横木已经十分的破旧，为了保证寺庙能够继续保存下去，专家决定将它们拿出来换成新的。奇怪的是，就算几个工人一起努力，都无法把横木抽取出来。为了保证修缮进度，强行锯断时，工人发现横木很硬，而卡住横木洞里的横梁更加难弄出来。横梁的形状也特别独特，有着专门做出的人工倒齿和被斧子砍出来的裂缝，裂缝里还有几个楔子，而这种楔子的结构原理和现代常用到的膨胀螺丝一模一样的。在往岩洞中插入横木的时候，利用楔子将横木撑开，使横木的倒齿与岩缝种种的凹槽对齐，楔子越深，卡得就越紧。而且用来做横木的木头坚硬耐腐，灵活利用力学原理，可以说是古代的黑科技了。另外，寺庙建造时运用了大量榫卯结构，使其具有高强度的同时，还保证了一定的稳定性和柔韧性。在过去的这1500年间，这里曾遭遇过无数次的地震，甚至就在20年前，这里就曾发生过瑞士规模6.1的强震，但是悬空寺并未因地震而毁损，仍然完好无缺。看来古人是没有修建豆腐渣的思想吧。另外，本身悬空寺的选址在一处凹壁之内，受风吹日晒的影响较小，因此整体建筑材料得以长久的保存。围绕这些谜题，历来人们进行了这样那样的多种推测，却始终难自圆其说。无论从建筑艺术还是建筑技术上看，悬空寺都令人叹为观止，给世人留下了一个千古之谜。第三，贵州梵净山金顶。梵净山位于贵州铜仁市的应江县、江口县、松桃县交界处，为武陵山脉主峰，其主峰为凤凰山，海拔高2572米，
原始生态保存完好，在1982年被联合国列为1级世界生态保护区。梵净山在明万历之前就享有盛名，是中国内知名度很高的佛教名山之一。而在山顶之上，就是人们来到梵净山必须要去的寺庙，将其称为梵净山金顶。金顶在云海中高高耸起，宛如一座天空之城。梵净山金顶在日出日落时，经常被红云雾气缭绕，因此被称之为红云金顶。金顶上有2座寺庙，并由天桥连接，一边供奉释迦佛，另一边供奉弥勒佛，而2座庙间的缝隙名为金刀峡。金刀峡用悬空的石桥相连接，由于地势过于险要，人们就只修建了很窄的一条道路，在上山的时候就只能扶着铁链，手脚并用攀爬而上，稍有不慎便会坠入万丈深渊。要是恐高的人，怕是会脚软了吧。第4，陕西香炉寺。香炉寺位于陕西嘉县城东200米的香炉峰峰顶，东临黄河，三面绝空，井西北面以一峡径与县城古城门相通。峰前有直径5米、高20余米一巨石矗立，与主峰间隔2米，形似高足香炉，故而得此寺名。据寺内现存石碑记载，香炉寺建于明万历42年，公元1614年。山峰上的正殿是圣母祠，左右有配殿，南边有山门、石碑坊等。香炉寺地势险峻，香炉石凌空而起，断桥惊险异常，置身其上，如凌绝空寂。低头俯瞰，滔滔黄河激流而下，汹涌澎湃。香炉寺有一块3米长的横木座桥，将寺与山峰连接。许多人不敢过这段桥，因为要悬身空寂，如在云中。但过桥后进入孤亭中俯瞰黄河，则别有一番感受。1000年的时间长河里，什么都有可能改变，沧海都可能变成桑田。而这样一座香炉寺，三面悬空，建在黄河边悬崖上，犹如蓬莱仙境，似乎没人能准确说出它为何能够一直屹立不倒呢？第5，西藏资珠寺。已有3000多年历史的资珠寺，位于西藏东部丁青县著名的资珠山上，海拔4800米左右，是西藏海拔最高的寺院之一，也是雍仲本教最古老、最重要的寺庙之一。资珠意为6座山峰，6座山峰象征观音菩萨用慈悲和智慧度化所有六道众生，帮助他们从烦恼中走向解脱之路。资珠寺的四周全是悬崖，挺拔险峻，怪石嶙峋，禅祠叠叠，但是信徒们却非常乐意前往。近些年因为信徒的增加，不断的给寺庙捐款，终于有公路可以通行上山了，改变了曾经流传的只有有缘人才能抵达的局面。目前寺庙里有200多个僧人在这里修行，他们的生活非常的清苦，但是对佛法的见解却很高明。这座寺庙已经成为研究藏族古老雍仲本教的重要场所。第6，福建灵通寺。灵通寺位于福建省漳州市平和县西南部灵通山区内。灵通山是亿万年前远古时期的多次火山爆发，由沉积岩所形成，山高1200多米，峰顶尽是悬崖峭壁。灵通寺建于悬崖绝壁之上，它巧妙地利用了地形的优势，藏于一个天然洞穴上，上面有巨石覆盖，下面是悬崖绝壁，远远望去，奇险无比。据说从唐代开始已经屹立了1000年，直至明朝大学士黄通周游历至此，特别钟爱，最后选择在此隐居，并书下灵音感通4字，后人再取头尾灵通2字作为山寺名称，继而纳入史册沿用至今。晨雾起时，置身四方台前，观看云雾缥缈，可感受灵通一词。第7，福建甘露岩寺。甘露岩寺位于福建省泰宁县境内的泰宁风景名胜区金湖西岸，长滩人行山西侧。甘露岩是隐藏在悬崖峭壁上的一个天然洞穴，这个洞穴很大，最高处80多米宽，深是20多米，始建于南宋绍兴16年，公元1146年，距今已有850多年的历史。据说是当时有一位云游的僧人看中了这个岩洞，便四处求人资助，筹划在岩中建寺，木匠们便顺着各种地势
建造一柱称地地独之楼阁的办法，采取一柱插地、不假片瓦的独特结构建筑，使得甘露岩寺一柱撑天的建筑名扬四海。第8，河北承德双塔山。双塔山是河北承德的名山之一。双塔山之所以叫做双塔山，是因为两山并立形似宝塔，而且在峰顶各有一座用砖砌成的小塔，所以才被叫做双塔山。双塔山虽然不是特别的高，但是却非常的陡峭崖壁，并不能攀爬，至今仍未有人登上峰顶的宝塔。据一些记载的流传，小塔是1300多年前辽国的契丹人修建的，不过从目前的资料却无从查起。最早的资料还是清朝的《阅微草堂笔记》，它的作者是纪晓岚。这位臣子辅佐的皇帝乾隆，可是一个非常爱玩的皇帝。当他看到双塔山的时候，非常好奇，曾经对士兵下令搭建木梯登顶，大概测出了双塔山的基本资料，也看清了双塔山上小屋的形貌。也有的流传说这些小塔不是庙宇，而是墓地。这些小塔与墓碑应该是一个意思吧，就像是少林寺里的塔林一样，都是历代高僧的木塔，而且不同的年代建出的木塔造型也不同。至于到底是怎么把木塔建在上面的，这也是留下了一个未解之谜，至今无人能解。看完以上庙宇，不由自主赞叹古人的智慧，看似最危险的地方就是最安全的地方吧，不然这些庙宇也不能被完整保留下来到至今啊。你们觉得呢？谢谢大家收看本期影片。